后来继续要来看高雄市受到方面的影响，昨深夜开始来拼大雨，一直到早起，这个雨也是真大。大寮区内坑里有路面来破坑，整个路段是大积水。啊，见落雨就来淹水的公山区的平和路，这个排水沟的大水排袂掉，为昨深夜路面就开始来积水。在地人是真怨气，讲淹60多年了，拢无改善。水利局暂时放伫路口的抽水机啊，包括里长、包括区公所的人员，拢无人到场甲拍开。居民只好是自救，家己去甲抽水机啊来开机，就是惊这个大水会灌入去厝内。大雨一直落无停，排水沟排水袂好，这水一直无出来。水流到大路里，这路面开始积水。不过这个时阵，路口抽水机无人拍开，里长、区公所人员嘛拢无出现。触电公民、触电里民啊，无人入机啊！居民真正真生气，撩水来启动，就惊路面积水会流入去厝内。这是每届落雨拢会淹水的高雄光山区的平和路，居民讲淹水淹甲惊。前60几年到即嘛，拢无改善。大雨来啊，水利局监控路口抽水机，拢无人来处理，居民真生气。拢无人来处理啊，嘛是这位核心的政策。受到方面的影响，高雄第2日深夜开始落大雨，一直到27个落无停。大寮区内有路面破坑，过路段拢大积水。也搁有内溪路段嘛是积水真严重，因为这个区域地势比较较低，每届若大雨来，拢会做大水。里面长期以来受淹水之苦，希望大雨莫搁继续，若无恐惊传出灾情。